要费。那我吵醒你不睡觉，他说我晚上都睡不着。突然感觉想到了我妈妈，这个很想念他们，也很想吃他做的菜。我就要费。那我吵醒你不睡觉，他说我晚上都睡不着。突然感觉想到了我妈妈，这个很想念他们，也很想吃他做的菜。我突然觉得我妈突然就老了，因为我妈其实心态也挺年轻的。因为我觉得我们这一代对父母确实做的太少了。所以我觉得你们越是这个年龄，越不要吝啬自己的爱，一定表达说妈妈爸爸我爱你们，他们会好幸福的。突然感觉想到了我妈妈。